这炖筷子得轮上了。哎呀，这玩意儿还是用筷子，真的是。好热！是一吃直拉丝儿。大腿。哦，哎呦我，就是这种口感，拉丝儿的口感，肉感的。而且鹅香啊！以后别铁锅炖了，就这么做。真香！回回吃辣子鹅。你咋还有你咋研究的呢？你姐。而且我跟你们说，最惊讶是所有的东西全是拿这个鹅油炸的。哎呀，那你下巴壳那点精华全漏了，肥肠跟脑花似的。你看这么大个肥肠，油都憋出去了，根根就揪，又有头头。今天别喝饮料，哎呀妈，把这也都清了。今年这又是高端局啊，这胃又冷又热，真刺激。这能受。哎，那怕啥呀？咱不是有太极藿香正气口服液吗？跟藿香正气水不一样啊，它不含酒精，口感甜甜的，就像咱们天天制造美食，经常油辣寒凉，所以办公室经常备着。来一个，都喝一个。干啥呀？又啊！你看够了，从来没有吃一个菜时候哎。哪有那么多鹅呀？就是有异味的香。不信，就像你剩的，我能不再吃点主食？哎呦我去，这辣椒一点没浪费，他把你的小饭菜给抢戏了。他不仅抢我戏，他压我饭菜上了。在东北没有鹅了吗？冰雕是消失的一种，你在冻货捡去。